这是一个歌手自己举办的音乐会，没有主持人，他需要独自应对冷场，没有卡拉伴奏，他只能依靠嗓子和乐队火力全开。聆听一首完整的歌，静候一段走心故事，体感一种友谊力量，找寻你我最美好的时光。围炉音乐会，总会有首歌温暖你的世界。感谢你的邀请啊！没有，我给你点了一杯咖啡，你喝一下吧。咖啡我就比较少喝啊。啊，我特别喜欢这里的红豆冰沙。哎，不会吧，红豆冰沙？对啊，我也帮你点一个。本来挺紧张的，但是他说他喜欢红豆冰，首先我吓了一跳，原来叶世荣也是要吃红豆冰的，跟我们一样。来了来了，哇，谢谢，来，好，谢谢，哇，这个看上去好棒，不错吧？83年跟黄家驹组队，哇，你想想，34年的时间过去了，对 ，Beyond 也是经历了很多的起起伏伏。跟家驹组成 Beyond， 其实梦想很简单，就是希望人家喜欢我们 Beyond 乐队的音乐，但是我们也希望透过歌曲来去鼓励自己。你可以发现我们Beyond 四个人、五个人时期的音乐呢，就比较快乐的，比较不再犹豫啊，就充满那种乐观的情绪在里面。我有我心底故事，亲手写上每段得失落与悲。从93年开始到1999年，对，你可以发现里面的音乐的类型都带有一些什么悲伤，还有一些愤怒，有一种感慨在里面。主要是这个情绪，就是因为家驹离开，没办法调整过来。原谅我这一生不羁，不懂爱自由。有吗？后来，家驹离开之后呢？我们三个人的 Beyond 暂时单飞，那个时候我就自己写歌，我第一次拿个吉他站在舞台前面唱，我觉得必须要锻炼自己，也非常感谢当时的歌迷很支持我，有他们的掌声啊，我就有这个力量。当他自己跟我讲他的从鼓手到吉他手到歌手的这个过程的时候，其实他的挣扎和痛苦我很惊讶，他其实经历了很多的挫折和压力。我们在电话里沟通过了，我也正式的向你发出围炉音乐会的邀请。谢谢。您可以看一下，这是我们的邀请函。谢谢。围炉音乐会是体现友情的一个舞台，一般我们会请两个左右的朋友到现场。确实，我有很多很久没有见的朋友，可以利用这个机会。他们会跟曾经的 Beyond 乐队有关系吗？当然有关系。真的吗？当然有关系的，因为 Beyond 的历史很长，中间有很多人物。可以给我们缩小一下范围吗？这个我现在还是卖个关子，就这个演出的时候你就会看到他了。好吧，你这个关子卖得挺大的。你想在这场围炉音乐会有一个什么样的主题？当然是兄弟情。太好了。这里是四川卫视围炉音乐会的录制现场，所以我们马上就要和荣哥还有围炉音乐会的邀约人集结哥汇合了。哈喽，跟大家打个招呼。荣哥好，杰哥好。哇，
有人送车了。哇，已经有。好大方。这法拉利。你好大方。他把各种礼物刷起来啊，刷起来刷起来。各种礼物刷起来。好这法拉利。你好大方。你好大方。分享一下我们这个直播，分享直播，没关注的点一下关注。所有的围炉音乐会的筹备直播进行互动，直播互动互动。太专业了，杰哥。我们现在要去见叶大哥的第一位嘉宾，好不好？我们出发。神秘嘉宾。叶大哥，应该这是你第一次做这样一个类型的节目，自己来办一场音乐会。我觉得这个非常好，让我可以自由发挥，会更好玩。哇，这里有网友说，好多粉丝都是从很远的地方来到北京支持这次。有江西、东北来的、上海来的、深圳来的，很远的地方。对，我来内地，我真没想到 Beyond 的音乐是几乎每一个省份、每一个地方都有人喜欢。也很奇怪，我们唱粤语的这北方的歌迷，就因为你们，所以很多人学了广东话。宋晨，你是不是小的时候也唱过 Beyond 的歌？对啊，快来给我们表现一下。有是有，没有我的粤语真的不行，广东话很广东话，我觉得你教教我吧，现场教学。好啊。愿你此刻可会知，是我真心的说声喜欢你，喜欢你。有没有网友现在有没有什么问题要给大家？刚刚有一位叫奶酪他爹的网友，他说希望荣哥可以帮他去买一个东西。买什么东西？买什么？为什么会有这样的要求？好大胆啊！我可以买一些可以保鲜很久的。可以，我们一起下去好不好？这个特别好，走。哇，喜不喜欢？喜欢。你知道哪一首歌比较适合这个鼓吗？哦，阿玛尼是不是？对对对对，是不是？这个歌曲是我们去了非洲之后啊，然后写的。对。在乐队的后面当鼓手，现在站在前面，其实这个改变一点都不容易。当时不停演，就是为了把我的歌唱好。我们就在丽思卡尔顿了。奶酪他爹究竟是谁？这个，哎，你好，你好，哎，是您的，您就是。从小就听 Beyond 的歌长大的，真的，我学的第一首粤语歌就是 Beyond 的《真的爱你》。真的爱你。可以回归我们的工作，现在要去接第一位嘉宾。我估计大家掐了好久啊。这样让大家猜一下，再猜一下。对，这个人跟 Beyond 有一点关系。应该不是一点，非常有关系。我是在这个放烟雾弹，烟雾弹。如果是非常有关系，他马上就猜到了。真的，对对对。有了，我们当中没有看到，很多人猜到了，他就是以前我们 Beyond 的成员。那五个人的时代，那个是有谁呢？就是刘志远。刘志远，哇，太好了，我们待会儿把他介绍出来一起聊。云贼，远哥应该是不经常出来参加电视节目吧？对啊，很小，我只是躲在一下。这次是。为什么会出来？他面积很大，他脸很大，脸很大。别打，杀人！
围炉音乐会，总会有首歌温暖你世界。远哥应该是不经常出来参加电视节目吧？对啊，你想我这是躲家一下、啊、这次是为什么会出来、嗯、他面积很大，他脸很大。最近瘦了。从90年开始 Beyond 就进入了一个很辉煌的时候啊，你有没有后悔过？有对吧，看着他们几个啊，我说最厉害，你这不会信。心中还是有一点小小遗憾吗？不是小小的，还蛮大的，蛮大的。你放心啊，元仔，我以后会经常叫你出来的。你还记得我们88年到北京是做演出吗？啊，在那个首体，我看了照片，那个时候他们几个，哇，完全是小鲜肉，小鲜肉时期。哦，票价3456，给我来100张6块的。那个是雾化的吗？你还记得吗？伟哥，你真的完全不记得，那是室内耶。我搞错。我那时候应该是没有来。我们今天这样，干脆，我们来回味一下88年的这个很有开创意义的演唱会，去几个你们曾经去过的地方。说到88年的这场演唱会，你们演了2场，但是很多人告诉我，演到一半，观众就基本上走了好多人。没有，没有吗？没有走，2天都爆满。两天都爆满。你们是不是专门去过天安门广场，去这个长安街看了一下？对，我们住的酒店就在长安街，这叫燕境饭店。有。您不是住的西苑饭店吗？这里，照片为证。西苑饭店？对啊，这个可能是拍照的。元达，杀人！我们的聊天全是错的，我怎么做节目啊？宋晨，你找个角度啊，天安门已经到了。3、2、1。我们第一次来是88年，可是当时我们也不是很红，文化那个东西我觉得很特别啊，它让不认识的人可以拉近走在一起。北京这个地方呢，确实对于我来讲，还有 Beyond 乐队的来讲呢，这个缘分特别深。我们接下来要去重温的一个地点，就是你们当年的演出场地，首都体育馆。走喽！哇，首体。哇，首体大连旁边是没什么东西。上了吧？对，这就是观众进场的地方。我记得家具进里面的时候呢，外面有一个大叔问他，你要不要买票？然后家具说，我买票，你看看海报，这是谁？这就是我。想到从前的画面，我们的兄弟一起做音乐，特别是想到家具，在长城，在北京啊，边拍照边玩，那些一些回忆，一些片段啊，我觉得时间真的过得很快，算起来88年到现在已经差不多30年。我们的任务顺利的完成，又拍到了一张完美的合照，好吧，我们继续走。好，走。我们2位嘉宾还有一位，我们也要去接他吗？要不然我给他打个电话，看什么情况。好。喂，哥。系啊。啊，系啊。咁啊，阵间过去食饭啦吓，老地方见。
隆重给我们介绍一下你的第二位神秘嘉宾吧。这不用介绍了吧，一看就知道了。阿炮哥，你好，大家好。阿炮哥，大家好，高兴。你们三个也是很久没有在一起相聚了吧？好像也没有一起坐在一起吃饭，就是你忙你了，我忙我的那种啊。对，好久没有坐在一起吃饭了。嗯，所以今天我们精心准备了相册，都是一些老照片。哇，这个就是我们88年来北京的。88年来北京。哦。很有年代感，是不是？对。阿炮长发很飘的，你看。是没钱，他的头发没钱，没钱剪头发，对啊，终于有钱剪头发。对，你看有很多你们曾经表演的照片，回忆都是回忆，都是回忆，是不是？对啊，嗯，有血有汗的回忆。再次泛起心里无数的思念，以往片刻欢笑仍挂在脸上。所以你们发现好多照片都是1988年的。对啊，其实我很多细节我都记得非常清楚。比如呢？比如说我到现场，因为年轻很想看看一个现场是怎么样嘛。哎，你看你们的海报啊，然后我过去，这个看到一个海报是画出来的，还记得吗？画的。没有来得及。他是怎样呢？海报有他的样子，可是他没来那个。宋城是93年的，对，我是。你肯定从来没有看过画的演唱会的海报吧？把人对，没有见过。所以你没见过，你就可以出去了，出去了，出去了。有代沟了。嫉妒我小。Come on。今天来了全聚德，我们是不是先把烤鸭上上来？师傅，您练这个片鸭练了多久了？你说没基础的能稍微学一下吗？他直接不回答你。试试啊，试试，可以吗？这个是最难的，对吧？好啊，你来试一下，可以吗？行。嗯。再推一下。推一下。好啊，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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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好好啊！你要不要试一下？来，阿婆试一下吧。阿婆试一下，来拿这个。我也很想试一下。对，在这儿这儿。太厚了，太厚了，太厚了，薄一点。老师点评一下。太厚，太厚了，太厚了，太厚了。嗯，然后长发我就继续吃。师傅，谢谢你，谢谢谢谢老师，谢谢。你们认识世荣哥应该差不多都是30多年的时间了，你们觉得他是个什么样的人？从我第一眼，他是坐在他的房间里面，他的床上，在叠衣服。我已经听不下去了，我说你。你不是鼓手，这是个很有名的香港的摇滚鼓手，居然给我第一眼是在床上在叠衣服。我叠完衣服就跟你玩音乐了。他是越来越窄，他以前是花男啊，晚上找花男吗？晚上找不到哪一种人啊。我很喜欢就一个人在家里那个时候那个感觉啊，就尤其是晚上很多灵感。很多东西都是在那个时候出来的。志远哥其实是算是在远远的看着乐队的发展，看着世荣哥。在你心中，世荣哥是一个什么样的人？他就是一个大哥哥，对我来讲。是他先邀请我加入 Beyond 的，嗯，所以他找我，要你要不要过来帮我们弹吉他？我就觉得好，大哥哥，你叫我玩我就玩了，这样开始。他是很实在的人，他还工作很努力的人，就是，而且他很爱听歌。他爱听歌，爱做中间人，做中间，中间，中间，对啊，没错。其实我也是他找进去的啊，真的？哦，是吗？对啊，除了他，我也是他找进去 Beyond 的。你们上一次见面是去年的黄家驹的纪念他的生日，6月10号，会有安排吗？今年？今年主要也是因为场地的问题，可能办不成。啊，可是这个我觉得
这个也随缘了啊。随缘。我的想法也是一样，我也不希望每年到六月才想起他，因为要是你爱一个人，一个怀念一个人，你不会这样，绝对不会这样。黄国辉上个星期四在东京故事发生，终年31岁。你就在这就唱一些歌玩一玩，就当作是另外的一种想他的方式吧。我相信看到这场演出的时候，很多的歌迷会发自内心的想到他。我看到远处好像有一把吉他，我们要不要随便把酒欢歌一下？伴中国歌，谢谢。远哥，要不要弹一段吗？好，你要唱什么？随便，随便。的街道，鸟儿与水相眼，无助地仰望，望向孤单的晚灯，是那伤感的记忆。喜欢你，那双眼动人。做音乐，没想到已经差不多30。人生里面说可以有认识30年的朋友有多少个？我黄贯中很幸运，我有很多。在那个餐厅里面听到他唱歌，其实我心情有什么？其实我很饿。哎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杨雄，今天有我的。围炉音乐会是不是等了好久啊？马上开始。所有各的方向如梦的这样了，鼓手老师，我觉得如果现在编曲我会唱重金属的，就是很直的那种，到最后的最后的砰砰砰砰很共性的那种，很共性的那种，就是很压抑的那种。重金属的感觉啊，那我就唱可以往这个方向。OK。大家知道叶松在里面就比较害羞的一点，害羞的一点。现在真的比以前，我就感觉是两个人，发现自己年纪越大，就越喜欢重型的音乐啊，特别是重金属的一些音乐。我感覺就係，你唱 B， 我唱 A， 你唱 B。係啦，我幫你唱 B。嚇，咁就好好聽，我全部 A， 我唱 B， 第一個 B 你唱，第二個 B 一齊，即全部。係。仿佛时光就是又回到从前，人生里面说可以有认识30年的朋友有多少个？这样三个走在一起，真的很少。
我很喜欢 Beyond 乐队的歌，在我就特别失落的时候听着他们的歌就会充满力量。说的一些道理就是遇到一些困难一些挫折，每每听到他们的歌会很励志，然后从心里边激发一种斗志。宋晨，很高兴每周四的晚上都可以和你们一起相聚在围炉音乐会。 Beyond 影响了几代人，仍然经久不衰，传唱不止。今天的这位围炉主唱人，他一直延续着 Beyond 精神，并且在自己的音乐道路上不断前行。下面就让我们掌声有请前 Beyond 成员叶世荣。蓝天，寒夜里可是飘过？要唱啊！全部都会唱，太棒了。99年底我们 Beyond 是暂时的分开发展，到2000年我做自己的音乐，觉得自己在写歌在唱歌尤其是唱方面真的不行，后来就想到我必须要锻炼不停拿现场的经验。到今天你觉得我有没有进步？围炉音乐会总会有首歌温暖你世界。寒夜里海雪飘过，怀着冷却了的心窝飘远方，风雨里追赶，雾里分不清影踪，天空海阔你与我可会变，谁没再变多少次，迎着冷眼与嘲笑，从没有放弃过心中的理想，一刹那仿佛若有所失的感觉，不知不觉已变淡，心里爱谁明白我，原来我这一生不羁放纵爱自由，也会怕有一天谁人都可以，哪会怕有一天只你共我？
今天我寒夜里看雪飘过，怀着冷却了的心窝飘远方，一刹那仿佛若有所失的感觉，不知不觉已变淡心里爱。谁明白吗？原来我这一生不羁放纵，爱自由。背弃了理想，谁人都大家好，我是叶舒荣，欢迎来到我的围炉音乐会。特别感谢我好兄弟黄仁忠过来支持。不用客气，只要有玩音乐的地方尽量叫我啊。好，先让黄仁忠先休息一下。我回去休息了，那么快就可以休息了，真舒服了，去休息了啊。再见各位啊，他一会见啊。这里有多少是很多年的歌迷啊？有没有十年的？二十年的？三十年的？想听什么歌？谁人令我去滑流，令我心中的宇宙，只想靠两手向理想挥手。问句天几高，心中知比天更高，自信打不死的心态活到老。心对梦想的世代，
回到十八岁那个年代啊，因为当时我认识了黄家驹，就陪他去买吉他，买了一把红色的 Fender， 那把吉他就是他人生第一把的。回想那个年代，特别高兴，开心，天天就是搞音乐。过去那么多的岁月，想起来真的挺感动的。我一个人走出来的时候，没有你们的掌声，我不会走到现在。我希望把从十八岁开始到今天这个时候所有的光荣都送给你们，感谢你们给我这份荣光。好感动他说的。那些美好的过往，时间改变岁月的脸，改变不了我的倔强。放荡不羁的青春样，留在记忆中的模样，是谁留恋的歌声作，还有谁伴我唱荡。不去问，不去想，不去思索那最后的梦想，总有一片天地的歌，只属于我自己的地方。在欢呼中，我听到了无限的荣光，那是一种坚韧的力量。披星戴月想那些美好的过往，时间改变岁月的脸，改变不了我的倔强。放荡不羁的青春样，留在记忆中的模样，是谁留恋的歌声中，还有谁伴我唱荡。不去想，不去思索那最后的梦想，就有一片天地的歌，只属于我自己的地方。在欢呼中，我听到了无限的荣光，那炽热气象心中太阳，总是会Beyond乐队。如果去总结的话，应该分几个时期。其实对我来讲呢，只有分两个，一个是有家驹，一个是没有家驹的。四人或者五人时代的 Beyond 乐队的音乐呢，快乐，欢乐。三个人以后的 Beyond 乐队，你可以听到歌曲带点悲伤。我希望从今天开始，我们回到从前，开开心心的，很乐观的看自己的前面，好不好？今天应该
猜到啊，第一位最重要的嘉宾，欢迎一下我的好兄弟，摇滚大英雄黄贯中，阿婆，是你，这样快快就时空转移吗？耶，阿婆，耶，对不起啊，有点，我已经跑得很快了，刚刚还在后台一直看。谢谢你们。好像以前的你，我认识的你，永远都在默默的在后面就打鼓。不知道你记不记得我有跟你讲过大概的话，希望你可以站在前面唱歌。这个应该是很久很久以前的事情，是吧？其实我心里面真的 也想，就是让大家就把鼓推前一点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就是为了让你感受一下我们站在前面的压力。阿婆说的没错啊，尤其是三个人 Beyond 的年代，其实阿婆跟嘉强的压力也特别特别大，因为他们两个站在舞台前面，嘉俊就走了啊，我还在后面啊，就看到他们两个后面的背影，其实心里面也挺难受的。他要面对的就是接下来的发展啊，他要把歌唱好。以前是看着三个人，家具在中间，我永远在这边，家祥在这边，然后家具走了之后，我们都适应，就是习惯站在中间，我跟家祥继续站在两边，就变成你有一个空的位置，中间就是没有人，我可以感受那种感觉。对啊，我坐在后面会有多难受？难受不难受也是要学习，也是要过，人生是这样嘛，不能轻然放弃，对不对？今天的阿婆跟以前啊一点都没有变，就是那么硬汉，没有爷们儿，软了一点，软。干杯，来！现在你要带给观众什么东西？我想唱一首我自己的新歌，好不好？好，这个时候舞台就交给阿婆。好。不要讲我好帅好帅，我知道我自己的事。男人
不用帅，只要你开心，只要我们健康，只要我们对这个社会有贡献，这才是最重要。我希望大家可以很快就可以找到自己，发现自己。我也很希望跟着来的嘉宾可以快一点上来。我已经到了，我会轻功了。想问一下，这个大英雄啊，你是这个创作的灵感是来于什么东西？那我们社会上面有很多默默在工作、默默在为我们的社会在做事的英雄，他们不求回报，一辈子都是为了别人。我觉得这是英雄，才是真的英雄。阿波在 Beyond 乐队里面呢，有一首歌曲呢比较有名的，叫什么？我觉得家驹写这首歌写得很好。当时他用吉他去写这个歌曲。对啊。前面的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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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。我说你这是什么东西？他说啊，有没有中国味道？对对对对对对对，我记得我记得。噔噔噔噔噔，五音的那个感觉。当时他为什么要求你去唱这个歌曲？我也是这样问他，他说我不是不想唱，你帮忙一下可以吗？啊，对对，我忘了，其实家驹很辛苦，他每一首歌都是唱得很高音，其实很辛苦的，你知道吗？其实也需要一些这个部分要休息一下啊，所以就让我去顶一下。其实他唱会更好听，我相信。其实观众也唱得非常棒，谢谢谢谢，但是我觉得我唱的是很难听。阿波有他的风格，家驹有家驹的风格，家强有家驹的风格，师兄有师兄的风格，啊，只要你们喜欢都行了。这个时候不如唱一下这个歌曲好不好？在那些冲聚的路上，历遍了多少创伤，在那张苍老的面上，亦记载了风霜。秋风秋雨的度日，是青春少年时逼不得已的话别，没说再见。回望昨日在异乡那回事，唏嘘的感慨一年年，难日落日出永没变迁。这刻再望着父亲笑容时，竟不知不觉的无言，让日落暮色心满泪上踏碎过多少理想，在那张高挂的面上，被隐藏了几多？千秋不变的日月，在心色里共存。姑息分割的大地，划了界线。回望昨日在异乡那门前，唏嘘的感慨。
我人生里面唯一有一个遗憾，我知道，这个遗憾就是我们当时都不应该去日本发展。经常都会想啊，要是我们当天没有去，那今天站在台上的就不是这样。人生只是很难讲，我们还可以做什么去抵抗这个呢？其实我们在香港已经拿了很多奖，但是我们那个时候为什么会这样要去日本？香港都是一些游戏，玩游戏的节目，玩音乐的节目没有好好的玩音乐，然后玩乐器的乐手们都没有得到应该有的尊重，所以就因为这个原因，我们或许会觉得看到前途，你刚刚说的有一点迷惘，所以就决定去日本了。过去 Beyond 乐队有很多不同时期的成员，所以我很希望我们的成就也应该是有份的。团队精神就是这样，每一个人或许在一个暗暗的角落你看不到，但他们的重要性都是一样的。没有那个时期那个成员对 Beyond 的贡献我们今天也不会站在这里。也对，不如我们请一位过去的一位非常非常重要的成员吧。对，元仔刘志远。有请元仔。云仔，耶！来了来了，云仔，嗨，你好，我们好，是你们好，其中一位成员啊。第一次用国语跟你们在台下面讲话，就是蛮紧张的。你可以说粤语。对，粤语可以吗？可以吧。哦，咁好，其實都係緊張嘅，就算講粵語都緊張，根本上同你講嘢就緊張。普通話你又說緊張，粵語你現在更緊張。就是非常高興跟你們一起再一次在這邊。好久沒見，對，沒有想到過了這麼多年之後可以再在一起，還是覺得啊，我跟你好久不見，可是我完全没有觉得陌生。今天非常感谢元仔支持我这个围炉音乐会，谢谢。那我应该在这里应该表现什么歌曲了？什么都可以啊，你什么都可以啊。虽然这个歌出来的时候你已经离开乐队，对，可是呢，我们应该再把之前的遗憾擦掉。是，对，抱一下。我们唱完这首歌，那些遗憾就再没有了。没有了。先說一下，這二十年來有什麼感想？我覺得最大的收穫就是你們。是麻醉我抑郁，过去了的一切会平息，冲不破墙壁，前路没法看得清，再有那些挣扎与疲惫，踏着灰色的轨迹，
有遗憾，以后都没有遗憾。太好了。有点唏嘘，那是肌肤给他的意义，是一生奉献，肤色斗争中。做失去，疲倦的双眼带着期望，让你自由残留的躯壳，仍是光辉岁月，风雨中抱紧自由，一生经过彷徨的挣扎，自信可改变未来。回到从前了，每次看到我们几个成员一起在舞台演出的时候，特别是想到家驹，没想到已经很多年了。他们这个难过的性情就是没有改的，他们还是很爱他。仿佛时光回到从前，都不应该去日本。经常就会想啊，要是我们当天没有去，那今天站在台上的就不是这样。还有很多机会的，很快又会见面了。谢谢。谢谢荣哥、阿波哥还有远哥，哇，谢谢你们让我们今天在围炉音乐会的舞台上又重新感受到了曾经的 Beyond 时光。我跟大家要三次雷鸣般的掌声好不好？我通过两天的接触，以前是爱他们的音乐，现在分别爱上了他们三个人，我真的非常非常爱他们。首先我要一次掌声给这么多年来一直在坚持的做音乐，他从一个鼓手变成一个吉他手，现在变成一个创作型的歌手，发了很多很棒的专辑，掌声送给叶世荣。他当年是做设计，给 Beyond 乐队做海报的各种演出海报的设计，临时被叫过来说你试一下，阴差阳错的成为了全亚洲大家都非常尊敬的吉他手，掌声送给黄冠中。不敢不敢，谢谢你们。第三次掌声送给跟 Beyond 结缘只有短短的两年多，但是在接下来的将近30年的时间里，他一直远远地看着，祝福着台上所有的好兄弟，希望他们越发展越好。我们今天通过围炉音乐会圆了他们一次重聚的梦想，送给刘志远老师。围炉音乐会，总会有首歌温暖你世界。下面有请叶世荣为围炉音乐会留下手模。感谢给我一个机会，让我的兄弟一起同台演出，满足一下我的愿望。也感谢节目让我可以
那么近距离看到我的歌迷一起互动，希望未来继续有。围炉音乐会总会有首歌温暖你世界。呜呼呼